这个虚线刚好就是跟 X 是平行的，所以第一个方向呢，我们给它100，那你就输入100就可以了，直接在这个地方下方直接就输入，或者是直接输入100，输入法，好，直接输入100 ，Enter。好，第一个值有了之后的话，他问你说 Y 的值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你也要往那个 Y 的方向去给他一个值。那 Y 的方向的话呢，给他这个多少80 ，Enter。再来的话，给他高的话50 ，Enter。那应该 UCS 跑掉还是？没跑掉，应该是 XYZ 也是一样的方法，那也是一样跟方块的方法画一样 OK， 那这里的话，我想特别注意一下，下方这边有个正交跟极坐标，这个跟 2D 差不多，如果是正交的话，那在 2D 就只有 XY 的方向，那在 3D 就多一个 Z， 那极坐标的话也是它会各个方向，可是如果你是XYZ 方向正方向的话，它会有虚线出来，那如果你没有点的话，那画出来就会有一点缺角，一定会不准确所以至少你会有一个 X， 如果正交好，我们用正交好了，然后这边的话也是一样用那个楔形，那比如说我先点第一点之后我当然可以用小老鼠的方式输，或者是输入一个 L， 好，先输入一个 L 之后它会跟你要方向的尺寸，所以第一个的话，长度我们输入100100 enter， 再来的话它会要你宽度的话给80 enter， 再来的话高度你可以直接输入50，或者是你可以指定这一点，有没有？因为什么？因为这一点的高度呢，假如说你用点的话，这边这一点到这一点刚好也是50，因为它这个方块的高度也是50，你可以输入50，或者是怎么样，直接点这个端点也可以，两个方法。那我们这边的话呢，直接点这个，点这个端点，这个点这个，点一下这个端点，有没有点下去，那刚好就会是在这个方块。那把颜色稍微换一下，换成黄色的好了 ，OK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继续来看已经有方块楔形。那这旁边两旁我要希望多出一个，像这个这边有个圆柱，那圆柱的话刚好怎么样呢？长在哪里呢？长在这个面上面，所以特别注意如果你要长在这个面上面以前如果旧的版本，你必须要重新定义你的 UCS。什么叫重新定义 UCS 呢？就是说，因为我的 UCS 必须要在这个面上面，才能够画在这个面上面。可是呢，新的版本2010以后的版本都很聪明，它会有个所谓的动态的 UCS， 它知道你要画在上面，所以呢，你不用那么麻烦，还要重新制定。